们辛苦了，我们绝对永远支持你。基金会创办人邱文斌向神韵致敬，多年来他已经观看十几次神韵演出，大量社团高级干部也被演出深深感动，由内心里面呈现出来，让人家能够心灵感受，而且显而易见的让外国人也能够了解中华文化。他在发扬这个中华文化，也是在做复兴中华文化的一个工作，这是我们中华文化的一个价值啊，绝对不能够被破坏。邱文斌还大力支持线上的神韵作品，希望延续在演出现场的震撼与感动。来看不只是欣赏而已，不只在回味这一个，回味你们的表演以及对中华文化的这一种响应之外呢，我还支持我们所有为这个神韵工作、为恢复中华文化的所有的艺术家。替你们加油。首次欣赏神韵的社团会长夫妇也盛赞神韵是美学的巅峰，一定要现场体验。每一个场景都很感动啦，有一个场景我是真的是有感动到有流眼泪。美学的一个达到一个巅峰嘛，吼，那当然，但不失我们这个原来的传统淋漓尽致的，非常令人感动的，是值得去看。美国神韵世界艺术团将在彰化园林演艺厅进行5天6场演出，下周神韵将在台北场演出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施志成、林佩瑜、李娟荣，台湾彰化采访报道。